炎炎夏日，德丽莎带着圣弗雷亚学院的女武神们来到南国海域进行短暂的休假，然而旗下竟然藏着不为人知的阴谋。哼哼哼，这可是红武大冒险海盗片的限量特点版，我绝对要拿到手。什么？那个传说中的海盗王？没错，传说中他掠夺的所有财宝全都藏在这片海域的小岛上。哼，想要我的财宝吗？那就去找吧，我把所有的财宝都放在了那里。